你唱的真的好棒啊，你的声音哑的简直是恰到好处。那英老师啊，恰到好处的不是我，而是原唱云朵老师，我只不过是模仿。喜欢你这个标新立异的这个歌，也不是什么个性，我们农村人就爱实话实说。这话说的太好了。那你带来一首什么样的歌曲呢？下面我把一首《青藏高原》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来点掌声，支持、点赞，谢谢，挺开心的。